Hello，你们好呀，我是你的姐姐六六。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工作环境，今天是在片场挂着绿布拍摄，现场拍摄的工作环境就是这种样子。影视拍摄行业大家每天都是非常辛苦，环境也是相对比较恶劣，没有像办公室那么舒服，但依然还有很多人为梦想而坚持着，心中有信仰，前行有方向。很值得让大家学习。给大家看一下我居住周围的一个环境。现在在我面前的是一个大湖，夕阳西下。这个湖旁边有钓鱼的。环一周看看。环境真的还不错，有鸟叫声，有听到吗？我们缓缓前进，现在来到了走廊下面。这边相对是安全的，因为这边有好多人都在散步啊、遛弯儿啊，还挺多。但是大家都还戴着口罩。这个蛮近，就可以回房间。这是一个后院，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，加油哦！